所以形塑认同感这个部分，而且最让人好奇就是，因为你就像是你，比方说讲到这边用认同感来讲，你讲到国家认同，就是你身处在一个国家，其实你也可以有很多不一样的国家认同，就是你其实不一定，就算你身处在一个学校，你也不一定要认同那个学校。各位懂我意思吗？就是说，为什么一定要强迫学生去认同这个学校？即便你进来，你也可以选择认同还是不认同。你肯定他的学风，你可以否定他的别项性。所以说，形塑认同感这个部分，就其实是一个很大的问号。其实要给别人一些自由，就是给每个人一些个人的自由，不要去用一种东西去束缚每个人的想法。这是我的观察，给各位参考。对。接下来就是培养团队精神。讲到培养团队精神，其实，好啊，我又要讲体育服也有一模一样的功用。因为体育服不是看起来更热血嘛，而且那个脏掉了还可以立刻看出来。所以假如你在踢足球的时候，那踢然后扑倒一球，你回家你妈妈都看得出来你在踢足球的时候扑倒一球，不觉得更光荣吗？然后正确。对，然后你培养团队精神的部分，其实团队精神不会靠一样的衣服培养出来嘛。举个例子，像囚犯你看他们不同囚犯会有一样的团队精神，好啦，说不定有些有，但是就是用这个例子去想一下，一样的衣服就会培养一样的团队精神吗？还是团队精神比较适合用别的方向去培养？我们学校加油团不是超那个？什么加油团？你说去新竹市体育馆加油？没运动会就看运动会就知道。加油团怎样？超弱。你不觉得这可能是那个？这跟制服与否无关啊，这个只是祖宗天生就懒得帮别人加油。对，就是你会赢，就是会赢。证明了制服没有效。对，证明制服完全无效果。就是你光溜溜的，还是穿着制服，你一样都不会去加油嘛。就是别人穿着什么，然后你穿着什么，其实这是一个感情的连接。所以我觉得培养团队精神，与其从制服出发，不如去从一些活动，或者是同学间的交流，自己形塑成一种认同感，自己形塑成一种团队的精神，这样的团队精神才是更紧密的。不然我一回家把制服脱掉，我什么团队精神都忘了。我在学校跟同学打过球，那团队精神，那时候我就是团队精神我就忘了。然后我跟别人一起拼作业，一起考试的精神我也忘记了。我脱掉制服什么都忘记了，那不是也很可怜吗？脱掉制服一切都被脱掉。对，你的思想是不能被脱掉，但是你的制服是可以被脱掉的。你上了大学以后，你的思想、你的记忆还在，但是你的制服已经在你家衣柜，所以证明说，团队精神应该是要有自己朋友间的沟通，或者是一些挫折所经历起来一些羁绊，这样才会促成你们一个团体之间的团队精神，而不是有一个在上位者去强迫你们必须要产生一个所谓的团队精神。那个团队精神是跟玻璃一样容易碎的东西。对，好。接下来最后一个就是大家最爱用的，未规定制服会使学生费心思打扮。我觉得在祖宗不会。对，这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点，因为大家都懒得。对，大家都懒得管啊。你昨天晚上没洗头，你同学也不会问你说，你为什么头那么臭？你昨天晚上没洗澡，衣服都没换啊，反正你衣服没换也没差，对，也没人说在乎。你怎么那么臭？你泳衣放在那个柜子里，你穿完脱下来就直接丢回去，下次用的时候再穿，隔1年继续穿。还不是没有人会问，还不是就好好的，这也是主张，对，就这样啊。除非你真的是污染到整个空气了，才会可能会有一些去关切一下，不然基本上你在族中活得自由自在。以前国中的时候，可能有些人啊，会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，想要说梳个头给自己喜欢女生看一下，感觉多瞄一眼也爽，对。但是你在这边会想要给别人多瞄一眼吗？我们又不是刘子成。不要先脱表啊！所以我是说，第一个，这个在族中呢就已经是一个大问号了。对，第二个呢，它如果呢换成体育服，其实是一样，意思说大家还是穿一样，所以也不会花心思打扮。所以如果换成体育服，这个论述也是没有用的。然后接下来再退一万步好啊，就是即便说是便服的话，学生就会费心思打扮吗？学生的费心思打扮又会怎样呢？比方说，那个正大附中，他们就是便服，他们成绩有下降吗？没有。他们成绩有越来越低吗？就是因为穿便服，然后越来越低。明显没有。
有穿便服穿一穿就比祖宗还要低吗？好像不会哦。好啦，就是要不要祖宗啊？不是这我大家一起表的意思啊，因为就是说，一个学校会不会读书，那个学校的校风，或者学生本来素质的问题，其实跟你有没有花心思去其他事情上面是一样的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费心思打扮其实是打下一个很大的问号。而且其实啊，在高中的时候，如果你都不学会打扮，那你以后出社会的时候还是不会打扮。对啊，你这样一辈子都不会打扮，难怪会撸一辈子。就是这时候，就是这时候给你一些服从的教育，就说因为你以后上班也要穿制服，所以你们现在也要穿制服。屁耶！那以后我上班要打扮，我要给女朋友看，我现在也要学着打扮给女朋友看嘛，虽然我没有女朋友，还是可以做啊。为未来做准备。对呀、你要为未来做准备。我觉得我未来可能会犯罪被关在牢里，你要先把我关在牢里试试看嘛。我觉得我未来会当总统，所以你要先给我当总统嘛，也是可。或者是我想，我未来应该会成为新竹高中的学务主任，那我当看，一律主任，给我处理一些事情，这样子我觉得学校会更美好。对，那个法规一天就过了，对，然后所以我一直说，这样子他说你未来会成为工程师，所以你未来会成为上班族，上班族也要传制服。其实这个是有问题的，他等于事先帮你铺好了未来的路，等于你说未来就已经被限制说你会做上班族，我就不能做老板吗？我可以下令那个我的同事，下令我的部属下们都可以穿便服啊。不要穿制服。对啊，为什么一定要穿制服？它等于限缩你未来的路，等于你未来就可能一定要成为一个会穿衬衫，然后会把裤子拉起来，然后把皮带扎很好的一个很乖的上班族。但是我未来可能想成为农夫啊，我可以成为很棒的农夫，我可以自己赤脚踩在大地上感受大地的温度啊，我可以打赤膊晒太阳啊，晒伤也很爽啊，为什么不行？为什么我未来一定要当工程师？对吧？为什么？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问题，等于它直接限缩了你未来的走的道路。这应该就是牵涉到传统的，因为我们学校传统应该就是念交大念那种什么电机的。传统应该是一个共同信仰的价值。比方说，假如我的信仰是文组，我文组，那为什么我一定要遵守他们的传统？啊，我就是喜欢去念文组，为什么我一定要念清大、交大？我可以去念政大、台大。我不想成为工程师啊，我想成为文史工作者，我想成为作家，我想成为飞机驾驶员，都可以啊。为什么我一定要当一个一辈子读的不是？为什么我一定要当工程师呢？一辈子。为什么我一定要当工程师？一辈子当工程师？我刚刚那发音错误啊，一辈子当工程师，发音错误，不好意思，口齿不行，原谅一下。对，所以这个地方其实也是有在讨论。对，然后接下来会，我再会，然后这边呢，我就引用了，就是这个是一个美国的案例。美国呢，在加州，它有一个学校，它就是以前都没有穿制服，然后呢，盗匪猖獗，暴民一堆，所以呢，他就决定把全部穿制服，穿制服以后，你们就会以学校为荣，你们就不敢在那边为非作歹，所以他们就穿制服了。然后穿制服以后什么？破坏公务率减少了50%，持刀持枪的斗殴行为减少了30%，大家觉得这成效超棒啊！结果后来有另外一个学校做一模一样的事情，结果发现反而提升了，就觉得很奇怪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其实跟穿制服与否的关系不大，那只是就是说，这其实可以去试验看看，就是有穿制服的地方跟没有穿制服的地方，会影响我们的品德吗？会影响我们的课业吗？所以这其实是一个很好讨论的地方。而且最重要的，即便假如说穿便服的学校，他们成绩普遍会比较低，但是就这个他讲的，在网上专门表示，制服是为了灌输服从与集体主义式的思考。简单的说，就是限制你的思考。一个学校，它的目的是学习，但是它怎么可以为了提高你的成绩而限缩你的思想？你自己学习思想也是一种学习嘛，学习自主也是一种学习。学生的本分，老实说不是读书，学生的本分应该是学习，学习各种事物。读书当然在里面，但是那只是一部分而已。所以说，学生的本分就是读书，这一点其实也是非常的耐人寻味。其实学生本分应该是学习，不然如果你以后出社会跟老板说问你会什么？我会读书，我最会读书了，一本
一本英文拿来读，我3天背起来，考试考100分。然后你去跟外国人讲话，什么都不会讲。还笑你鬼。对你这样有什么用吗？你学测成绩考75几分，一题都没错。然后去大学面试的时候，大学教授问你一些有关英文对话的问题，不会，听不懂，讲不出来。哇哦，这样的人应该也没什么人要，真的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读书只是一部分，而不是我们学生的全部。对，所以而且